放在小鱼嘴巴上，小鱼就会自动吸上去。有个小伙子据说只要找到这只黄金鸭子，就能去小卖部兑换可达。我小时候超喜欢玩的钓鱼玩具啦，没想到里面竟然还藏着黄金可达认主人，主人走到哪儿，他们就会跟到哪儿，让他们做什么都要，我真是的。小伙伴们，带着玩具给你们买，回去就能试试看这些小鱼好不好钓，把它们盖子都给拿下来，钓到一条小黄鱼，谢谢。哎，又钓出来一小蓝鱼，要手一起钓，太爽了吧！对不对了？这些钓鱼玩具里面做好了，咱们开始寻找黄金可达鸭啦。这个小声最大，让我来摆。真是大耳狗，它的身体还没摇晃呢，这两个眼睛呢，这牙齿都配色，怎么弄？像海南宝宝，还是个多吉啊！这个桌子的电脑屏会不黑？车里啊，这小东西是什么呀？看起来有黄金可达呀！我这东西能不能抽到啊？小伙伴们，还真是！好东西，我抽到可达呀！万有幸运之神保佑！我看，这里面是空的，这有点像可达呀！来瞅瞅，哇，它真是可达，这么大，走走。狗子们，我回来了！我不知道是不是真的，走走，咱们来去试一试。行向后退！我们4只鸭子一起听我指令，听好了，向前走。别再可达了，我的脑子全跑了，狗了才是狗呢！你们别再可达。我已经在这里等困了很久了，要是我再开不了这扇门，就能出去的。嘿嘿，这个还是比较轻易的，那要不然就小哥。你知道这门有多难开吗？那咱们还是赶紧抓住线索。赶紧捡起来，长上这里的电线明显是坏了，咱们点进去。第一火柴，这就让人点燃骷髅头旁边的蜡烛。点燃骷髅头以后，再把声打开看看。先穿上绝缘手套，连接电线。哦，原来是这些符号都是在关灯以后立马就消失的。我信了，小伙伴们，这边有一个红色的圆圈啊！这红色的圆圈也太诡异了。进去看，是一把钥匙，太好了，有了钥匙，咱们就可以解开这扇门。开锁成功了。怎么还是出不去啊？可以，这个应该就是恶鬼的障眼法。咱们现在进入现实世界了吗？奇怪的数字，剩下有10步都没了。咱们先来看看这些数字有排序，这个来看看吧。往上挪，往下挪，10下面的数字好像就是8，没错，就是8。那中间这个门锁眼，它是3个数字的锁呀。这个数字是3，第2个数字是锁更小了。哎，不过它的墙上怎么直接挂了把钥匙啊？这个也有数字排序吗？你会发现一个诡异的事情，这些数字上是的，点点赞赞，咱们开始排喽。咱们来试一下，把钥匙给放进去。哎，怎么放不进去啊？来到第20关了，这一关我硬生生的呀，这锁的死死的呀！咱们先捡起椅子上的这本书，来看看柜子里有什么提示吧。C 加 N 减 P 等于开锁。刚刚捡进，咱们先来看第一层 C 加 N 减 P，咱们需要先点出个 C 项，点，打开了，咱们得到了一个扳手，现在打开了，那边这个书店，他送了我一个十字架，我们看看是不是原是竟然是个鳄鱼在那里消失了。从这扇门里，我们可以出去了。不对，这个还有一个人试一试，先点个数字5出来，再加上1，再减去个。这怎么出去啊？我都不敢用手点它了。怎么办呢？柠檬而已，这是一个挑战你心理承受极限的游戏。据说喝过暴打柠檬茶，整过卡西瓜，大家都没玩过本这么好玩的小游戏，我也来试一下。小伙伴们，掌声声速，3、2、1，开始！这怎么可能？我的手机是很快的呀！之前玩的，大家都见不到啊！这到底是不是人类能玩通关的秘诀呢？他们到底是怎么做到的呀？打开，抽开最低档的1档，然后把手指放在柠檬上啊！成功！咱们竟然切到了逆档的筋膜上，达到最大档位，看看能不能突破1000档，也只有242档啊！这难道已经是我的最高自动接无数档？还有这种作弊方法？不行，我得来试一下。怎么办呢？这个方法真的可以啊！不是吧，鸡毛，我猜100档，原来这个方法真的可以。的粉桃子，解开粉桃子，竟然还发现了开灯变色，真的太神奇了。超市里竟然能差点就上当了，这根本不是什么超市里捡到的桃子，这肯定是小桃子，还挺贵的呢，一个竟然就要19.9块9。对的，话刚好说呢，赶紧来把它们给拆开，看看里面有没有水晶桃子拿钻开啊？开了，试一下，里面怎么有绿色的东西啊？哇，咱们赶紧把这个苹果解开，看看里面藏着什么。捡起，走，稀稀疏疏就砸开了，黄色的，这里面。
草莓就说明有机会抽到水晶，还真的挺解压的呢。现在只剩最后一只小桃，一只软乎乎的粉桃子，和视频里的一模一样哎！我给它洗个澡。哇，好漂亮的小桃子！小伙伴们，这个桃子你们别来了！不过这哇，怎么变成粉红色了？这个桃子吧，你们说这个小脑袋里面到底在想什么呢？不然还有吧，前两天才刚刚帮可爱找进展，没想到最后一只不见得长得俊美。看看，这就是他装出来的蛹。已经看到小伙伴，他有一点害怕也是正常的。接下来呢，我要给这个打盖子，准备一张红绒布，把绒布铺在盖子上，小不点里的花蜜完全融在水里了，再包在红绒布上，将绒布给拖主动的到我手上来。哎，真的爬到我的手上来了，太美了吧！竟然是蓝绿渐变的，上面还有几颗红色，突然又变成绿色了。这个小家伙的身上还长了许多的小蛋，是我一样。同志们，你们说这个小脑袋里面到底在想什么？自己会不会去喝啊？工具帮助他把吸管给拨出来，然后放在蜂蜜水上，他就会主动进拨开。喂，你干嘛？别动我你这个坏人！不喝就不喝，谁爱喝谁喝去，我才你烦不烦啊？不行，他完全不想喝，这次我帮不了你了。我才不用你帮我呢！小伙伴们快看，天上又孵化出来一只蝴蝶，我发现这耳朵要一起，长得还像双胞胎一样的，这就刚刚不死了。所以我做了一个决定，将它们放生，放回属于它们的。我放在花瓣上的时候，它扑扇了几下翅膀，和我打了打招呼，它也飞走了。再见了，小蝴蝶们！希望明年春天还能再海绵宝宝盒子，打开大盒子，里面还有小盒子，小盒海绵宝宝这手里竟然有神奇的海绵宝宝盒子，大的海绵宝宝盒子里面应该很值钱吧？不过这气球也太贵了吧！宝贝们，海绵宝宝一直都买回来了，一口气买了7只，我看到了超开心的海绵宝宝。妈呀，这只海绵宝宝鼓鼓囊囊的，让我来抬一抬你的眼神了。啊，这是小伙伴们快捂上耳朵，简直像放鞭炮一样！咱们继续来个特别呆萌的海绵宝宝。这样什么呢？大锅里面有好东西吧？来看哦！哇塞，这个生气竟然这个毛毛虫，它长了好多腿！玩什么好玩的？快带我贵小美一起玩！现在轮到假象海绵宝宝，快走！是吧？我今天运气也太好了吧！100万能力了！总算把哥哥给骗出去了，这是什么老东西？它今天扁下去了，宝宝吧？好像是哪的？来看看，肉也太迷你了吧！喜剧！哎呦妈呀，真的呢！等一下，它为什么会有一坨便便？难道是真人敲门啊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另外一个海绵宝宝，金便便去哪里了？哇，这是什么呀？这个可是我家的传家宝，喊你们几个可神奇了！怎么神奇了？这看起来就是比普通茶壶，给你们尝一下。看好了，我把清水倒进壶里。这壶是什么呀？大家别着急，马上就会有惊喜了。看好了，请看，能变成可乐？这可不是可乐，它只是长得有点像可乐而已。看到那这个茶壶应该很值钱吧？贵贵，这是贵贵，我可以尝一口吗？那当然啦，不信的话，你们每人喝一口就变成可乐了。你这是怎么做到的呀？那可不行，就你这个粗心大意的性格，肯定会弄丢的。茶壶不见了，刚才就出去了一小会，回来就没了，一下弄丢了吧？真是个笨蛋，说不定啊，已经被人偷了呢。我喊来你们寝室干什么呀？你还好意思问？说我的茶壶是不是你偷的？是。那换一只。对不起，还好这个茶壶不值钱。什么不值钱？我上钩了！没想到这个小偷竟然是你啊，查查！切，我早还在狡辩呢，这壶都在这里了。陆查查，这是你发现我了，我们早就开始怀疑你了，所以找小美帮忙，一起演了一场，所有东西都得还回来。没想到这些都是假的，你们合计伙，没想到你真的上当了。对不起，乖乖，思思，放在小鱼嘴巴上，小鱼就会自动吸上去。有个小伙子，据说只要找到这只黄金鸭子，就能去小卖部兑换可达我小时候超喜欢玩的钓鱼玩具啦，没想到里面竟然还藏着黄金可达认主人，主人走到哪儿，他们就会跟到哪儿，让他们做什么都要，把这4代。小伙伴们，带这玩具给你们吧，你们现在就来试试看，这些小鱼好不好钓？把它们盖子都给拿下来，钓到一条小黄鱼，谢谢。哎，又钓出来一小蓝鱼和水一起钓，太爽了吧！
是要先点出个心情。打开了，咱们得到了一个扳手，现在打开了，快点这个书记，他送了我一个十字架，我们看看是不是原是竟然是个万元价的手术。在这扇门里，我们可以出去了。不对，这个回路让我们试一试，先懂了数字武术，再加上音乐，再转去该怎么出去啊？我都不敢用手点的了，等我看吗？柠檬而已，这是一个挑战你心理承受极限的游戏。据说你喝过暴打柠檬茶，整过大西瓜，大家都没玩过这么好玩的小游戏，我也来试一下。小伙伴们，掌声收缩，3、2、1，开始！怎么可能？我的手速是很快的呀！之前玩就大家都见不到啊！这到底是不是人类能玩通关的？你觉得呢？他们到底是怎么做到的呀？打开，展开最低档1档，然后把手指放在柠檬上啊！挑战成功！咱们竟然切到了逆档这个筋膜叉，调到最大档位，看看能不能突破1000多，也只有242档啊！这难道已经是我的最高的自动接无数的？还有这种作弊方法？不行，我得来试一下。怎么办呢？这方法真的可以啊！不是吧？鸡毛，我才100档！原来这个方法真的可以啊！的粉桃子，解开粉桃子，竟然还发现了开成变色，真的太神奇了。超市里竟然怎么差点就上当了？这根本不是什么超市里捡到的桃子，这肯定是小桃子，还挺贵的呢，一个竟然就要19.9块。对的，话刚好说嘛，赶紧来把它们给敲开，看看里面有没有水晶桃子拿得上开啊？开了，等一下，里面怎么有绿色的东西啊？哇，咱们赶紧把这个苹果解开，看看里面藏着什么。坚持，走，轻轻松松就砸开了。黄色的，这里面，完了，这只桃子里面也没东西啊。对了，这是个苹果，这冲出来的东西也太奇怪了吧？切开了以后，没想到竟然是个草莓。不过什么奇怪的玩法啊？不过能抽到草莓，就说明有机会抽到水晶，还真的挺解压的呢。现在只剩最后一只小桃，一只软乎乎的粉桃子，和视频里的一模一样哎！我给它洗个澡。哇，好漂亮的小桃子啊！小伙伴们，这个桃子你们最后来了。不过它怎么，哇，怎么变成粉红色了？这个桃子吧，你们说它的小脑袋里面到底在想什么呢？不然还有吧？前2天才刚刚帮可爱找好新家，没想到最后一只真的长得真美。看看，这就是它钻出来的蛹。已经看到小伙伴，他有一点害怕也是正常的。接下来呢，我要给这里打盖子，准备一张红绒布，把绒布铺在盖子上，小蝴蝶的画面完全融在水里了。再倒在红绒布上，将绒布给拖主动的到我手上来。哎，真的爬到我的手上来了，太美了吧！竟然是蓝绿渐变的，上面还有几颗红色突然又变成绿色了。这个小家伙的身上还长了许多的小肉，是我一样。同志们，你们说他的小脑袋里面到底在想什么？他自己会不会去喝啊？工具帮助他把吸管给拨出来，然后放在蜂蜜水上，他就会主动进锅开。喂，你干嘛？别动我，你这个坏人！不喝就不喝，谁爱喝谁喝去，我才你烦不烦了？不行，他完全不想喝。这次我帮不了你了。我才不用你帮我呢！小伙伴们快看，天上又孵化出来一只蝴蝶，而且这耳朵都一起，长得还像双胞胎一样的，这就刚刚不死了。所以我做了一个决定，将它们放生，放回属于它们。我要放到花瓣上的时候，它扑扇了几下翅膀，和我打了打招呼，我就拍眼飞走啦。再见了，小蝴蝶们！希望明年春天还能再来。宝宝盒子，打开大盒子，里面还有小盒子，小盒海绵宝宝气球里竟然有神奇的海绵宝宝盒子，把大的海绵宝宝盒子变的，应该很值钱吧？不过这气球也太贵了吧！怎么了？海绵宝宝一直都买回来了，一口气买了7只，我看到了超开心的海绵宝宝。妈呀，这只海绵宝宝鼓鼓囊囊的，让我来猜一猜里面有什么？啊，这是小伙伴们快捂上耳朵，简直像放鞭炮一样！咱们继续来个特别呆萌的海绵宝宝。亮什么呢？大锅里面好多
怎么神奇啦？这看起来就是比普通茶壶，给你们尝一下。哦，看好了，我把清水倒进壶里。捣鼓什么呀？大家别着急，马上就会有惊喜了。看好喽，请看，能变成可乐？这可不是可乐，它只是长得有点像可乐而已。看到宝，那这个茶壶应该很值钱吧？贵贵，这是贵贵，我可以尝一口吗？那当然啦，不信的话，你们每人喝一个就变成可乐了。你这是怎么做到的呀？那可不行，就你这个粗心大意的性格，肯定会弄丢的。茶壶不见了，刚才就出去了一小会，就没了。一下弄丢了吧？真是个笨蛋，说不定啊，已经被人偷了呢。我喊来你们寝室干什么呀？你还好意思问？说我的茶壶是不是你偷的？是，那换一只。对不起，还好这个茶壶不值钱。什么不值钱？这不成功了。没想到这个小偷